家好，我是隋恒，我今年九岁，我来自马二十六年的巴扎古达吉纳巴路。我的作品名称是《我的孤单机器人》，这是关于我在城市中找到一部四处流浪的机器人，为了避免它淋雨生病，所以我为它撑伞。我画这幅画的目的是要让大家爱护自己爱的东西，而负起应有的责任。大家好，我是 Teacher Chua， 我来自于 My Art Studio Lindas Plaza。 一恒是于2014年加入我们的第一批学生，他是一个文静而且害羞的小男孩，不过却善于利用绘画来表达他内心的世界。我很高兴一恒能巧妙的构图及搭配颜色来凸显出这幅作品的忧伤及孤单的味道。他还特意设计了人物的造型、动作及表情，来传达出他关爱及关心的信息。我希望一恒对创作的热忱保持不变，继续天马行空的创作，加油！我要谢谢爸爸和妈妈送我来马二十九零的巴扎，我也要谢谢画室里的所有老师对我未来的教导。